今年四月举行的上海车展上，长城的坦克300带来了多款官改的版本。可对于这种换汤不换药的车型，很多人并不买账。但最近有一个关于坦克300的新消息，据悉长城或将在坦克300的基础上推出一款类似铃木吉姆尼的硬派越野，或者说就是坦克300的单门短轴版。虽然该消息还没有得到官方的确认，可它的真实性并不低，因为长城炮已经推出了单门短轴版，坦克300也来一款，并不出人意料。如果坦克300出了单门短轴版，其外观也没有必要做改动，只是把侧面的双门改为单门就可以，车长从现在的 4.76 米缩减至 4.3 到 4.5 米之间，那么短轴版的坦克300无疑会变得可爱很多，而且17万多的起售价格也有望降至15万以内。现款的坦克300的性能已经非常的强悍，如果放到短轴版的300上会更上一层楼。 2.0T 加 8AT 的动力，前中后三把锁，坦克转弯、蠕行模式等等硬核的越野配置都集中到一台缩小版的坦克300上，那么它的越野能力将会有大幅的提升，价格的下降也会吸引更多的消费者。如果坦克300真的出了三门短轴版，你会选择它吗？欢迎在视频的下方留言。